大家关心天气变化，今仔日是24节气的夏至，古早人讲夏至风台就出世，真是有影。因为气象专家暗算今仔日天气真热，一寡所在高温会升悬，规个烧红红，一直到明仔载进前，高温可能会升到35、6度。也毋过下礼拜可能就风台会生成。欧洲模式预估讲，菲律宾东边热带性扰动可能拜六、礼拜日就会变做风台。下礼拜4、拜5上挖咱台湾东边的海面，莫怪古早人讲夏至风台就出世。日头赤影影，热到互人挡袂牢。太平洋高压点位，伫拜六进前，高温拢有可能来到35、6度遐悬。毋过，伫礼拜开始，受到方面的影响，中部以北可能会出现落大雨，高温嘛会落7、8度。毋但即款南面好天、南面落雨的天气，互人感觉真压杂。更较互人烦恼的是，后礼拜有可能有风台来接近。下周1、2的时候，有机会有台风会生成，那可能呢是在下周3、4的时候接近台湾东部的海面。根据欧洲模式的估计，目前伫菲律宾东边的这个热气团，真有可能伫拜六过来变做风台，嘛有可能伫后礼拜的拜4、5来挖进台湾。透过这个数据的分析，今年的风台伫6月进前，比逐英年拢较少。逐英年1月到6月的风台数量，伫2015年有9个，今年简单2个，比这个平均4.7个佫较少。若以6月这个月来看，过去的平均嘛有1.8个，不过今年到单连半个嘛无。虽然说它的数量比平均少，但是它开始影响台湾的这个时间点，比平均来说的话，多了半个月到1个月左右的时间。虽然讲风台的数量比平均较少，不过今年的风台会比逐英年加早半个月就来。不过这安尼嘛无代表讲风台就会较早来结束，而且专家佫提醒讲，今年风台的强度恐惊会佫较强，希望民众都要做好心理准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